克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百水一生洁清。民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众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行正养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禹汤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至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，非短且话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淡改，不有恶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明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刻竹剔己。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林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亲有裕坤。言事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照摇，无中生有。礼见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诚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堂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千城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回道迅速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宁诚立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
何惧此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徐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祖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逝，无中一心。工厂仔细，发冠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以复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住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丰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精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仁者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起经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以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哉勿呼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山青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
复来亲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救世，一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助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36人像，500关稍等，李香领任，请稍等一下。真点传师，您的麦克风关上哦。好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竖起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、姓氏、陈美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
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正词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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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师德，感谢付前人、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浅显慈悲。我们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感谢慈悲。谢谢智雅，谢谢美香领任。晚安，拜拜。感恩各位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，感恩护前的慈悲。各位点传师晚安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再见，再见哦，再见，大家晚安，再见，再见，感恩。